喂喂喂喂喂，搞中了，是时候了，等我一下下哦。当，好啦，这一下啦，早晨 ，Hello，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早晨啊，安安的各位，今天是马良的水瓶杯 A 组决赛，今日决赛啊，咁啊，睇下会点样啦，我都唔系。我有信心，老实讲，老实说，那个信心，感觉摩羯杯还比较有信心，笑死，怎样？我觉得我的胜率，有的，有的是有的，但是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稳吧。好啊，我先打个招呼，现在有投票，以后投票可以搞咁先，咁啊，别 like， 今日投票就别发个 like 哈。还没有按喜欢的话，按一下投完票，按一下喜欢，谢谢。Please don't forget to keep your thumbs up, hit the like button and subscribe button. Thank you. Okay, let's see. 打个招呼先哈。收照头 ，Hello 啊 ，Jason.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B1 险胜，恭喜先 ，Congratulations. 对边个赢啊？大树哈，大树，哦，大树啊，能赢吗？哇，这么厉害，好哦 ，B 位，恭喜恭喜哦。Sparrow 同學早晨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期待 A 三出現走開啦，我係 A 七二三，我要加翻一字上去先得，我要改名改名啊，唔叫七二三啊，笑死，叫七一三啊。Andrew 同 Hello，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建智同學安安哦，天使同 Hello，Elisha，Thank you for being here。B two， 差少少，下次再繼續努力嚇。Jimmy 同 Hello，A two， 哇咁多 two 嘅。好可怜啊，怎么那么多第二名，完蛋了，难道我们也要挂掉了吗？好怕。一伟同学安安哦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本着美妙哇羡慕，我都变盘子啊，你都睇住嚟，你好快就变盘子同我一样。很快你们跟我一样都变盘子，笑死。Wilson 哦 ,hello, 安安哦爆发同学安安 ,Gary 哦 ,hello, what's up? 观察家同学安安哦 ,A1 哦恭喜 ,congratulations!I see for your champions meeting on now. Welcome. Let's see the result together. Actually, I'm not very confident, but I think we still have the chance to win. Let's see. Hello, Kat, 早晨哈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Me today, A1. Congratulations. That's cool. I hope you win well. Thank you. I hope so, actually. 朗松同学安安哦。Friday 同学安安 ，A2 谢谢大家 ，A2 也不错吧 ，A2 is OK 啦。Boy 同学安安哦，我被冒杀了，可怜。呜 ，Obito Johnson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A2 oh so many of you A2，what happened？I'm not joined the TW 哦 Taiwan Com Champions Meeting reason for KR JP's event。Oh actually you are in the Japan server? I see. Jackie, hello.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A3 的吗No. 不可能。有没有可能 A3? 一定 A1, OK, A1. 单抽美妙。先等一下。奶油先冻了。同学安安哦，也是也是。Josh 头早晨哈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Kenny 头 ，Hello，D 头 ，Hello，Joker 头 ，Hello，Yo，What's up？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啊，对耶，我们过去马良之前就啊，喜欢大家也按了吗？那个投票也投了嘛？那我们先过去马良那个画面吧。我就会信，跟住咧就应该大家都等，大家应该也在那个我们的待机画面有看到。我们现在有一个好消息，有好消息跟一个坏消息，你们想先听哪个？笑死！你们想听哪一个先 ？We have a good news and a bad news. Which one you would like to hear first? Bad news, good news. 汪洋同学安安哦，伊拉谢拉谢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Taiwan players, are you?Waiting, the first anniversary and new scenario. Yeah. Actually, we have the new scenario tomorrow, I guess. 是不是啊？好像是明天更新那个新的剧本。
那个青春不是巅峰杯嘛，比赛的那个 a lot of competition long training time just like hell but we are still going on moving on yeah, yeah. you one day oh tomorrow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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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坏消息，好消息，坏消息，坏消，坏消息，好消息。那我们先，先说那个坏消息好了。但是我的图，完蛋了，我的图片好像，啊嘞，我坏消息的图片不在这个电脑。等一下，我没有放过来吗？笑死，抱歉，等我一下，那坏消息也说不到了。我错了，各位。对不起大佬，我错了。那坏消息，那我们先说好消息吧。那我还在找那个图，我找不到。中文 lady， 我还问你们想听哪一个，结果我的图没有准备好。不愧是我们，笑死。喂，抱歉嘛。不好意思咯啊。我现在准备好个图先，等等。Give me some time. I'm finding my pictures, my screenshot. I forgot.The pictures are remained in my laptop, not my PC. I'm so sorry, my best. Oh no, 抱歉，我现在去拿那个图片。我先读一下留言好了，笑死。好消息先说啦，可恶啊！反正这个啦，这个东西应该大家也知道。我们那个杯赛下一届已经决定啦。就是之前是乌拉拉杯嘛，乌拉拉还一毛啊 ，Nature 还 ，The next competition we will hold is Nana meeting， not champion meeting， it's Nana meeting。我们的测试集会 ，Nature 杯 ，OK，Nature Cup，the new competition，the new scenario，and you know。We have something exciting to do together. 啊，等我一下哦，我现在终于进来了。我现在把那个图片放到，我在 Google Drive 啦，我就拎啦。反正那个奖金跟上次一样，就是777港币嘛。所以换成台币的话，有汇率啦，大概是3000左右吧。就方便一点计算，就算了3000。所以嘛，但是那个这个没有地区的限制哦，只要你是繁中 server， 只要你是繁中服的都能参加。反正我之前有那个得奖的同学告诉我啊，原来可以用那个小门的充值吗？就是你给我 ID， 我就可以直接把那个石头或者是礼包打进你的账号，就中间又安全又好用，就很方便，不用拿什么银行的那些资料，也不用拿什么账号，就是 PayPal 啊，那个什么那些啦，银行汇款那些啦，不用啦，都很方便。所以我们就算你不是在香港的，你是在台湾的，只要你有马良的账号，你有参加的话，那我们那个奖励也是能给到的。但是那个里面的奖励的话我们还没有决定好，就是上次是 A1 300港币嘛， A1 for 300 Hong Kong dollars and A2 around 200 and A3 is 100 Hong Kong dollar. So this time we can have something different, I think. 我们会改一点点的。不过因为那个 Nature 嘛，就是他第三的话好像就比较那个有趣，所以我们第三名可能那个奖励会多一点点哦，也说不定哦。反正这个等一下再定嘛。哎呀，去大呼叫我投屏了。那 good news is end. We will hold a new competition Nature Cup in the coming July, I guess.我猜应该在我现在定的时间是七月下旬的，但是我怕撞了那个本来的比赛那个双鱼杯嘛，所以双鱼杯的话我们可能会调整那个时间吧。反正
我们要不就在双鱼杯之前那一天就比赛，不然这是双鱼杯之后的那一天比赛，就决赛的那一天之后。但是如果我们本来设定的时间没有撞双鱼杯中间任何一天的话，那我们就照常比赛，这个逻辑是这样的，反正就努力嘛，啊，应该可以能行的。等一下哦，打个招呼先，我先打完那个招呼再说。然后喜乐同学安安哦 ，B 三嘛，酷啊，零四一头 ，Hello，Thank you for being here，William 头就神哈。Eason 和 Hello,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Thomas 和 Hello, thank you for joining me. 英方和早晨啊 ，Hello, what's up? 张浩 ，Hello, 和仔早晨 ，A 三 ，A 3 I love for you guys, A 3 Why? What happens? 期待听日嘅新监狱新剧本。I talk to your fans for paying. 五万不是咩 ？To 1 year and congratulations. Yeah, it's been a long time.Long time, almost 1 year, so long. We can fight together, fight. 那叶同学安安哦，那他姑同学安安啊，超兴，车陀早晨啊，我又谂劲耐啊，早晨 A one congratulations, and I hope all players get Kita done. Oh.Kita san, 小北 back for next champion meeting. Yeah, I hope so. I also want her. Kita san, 好事。Hello, 同学，早晨。Hello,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乌头 ，Hello, 马铃薯同学，哈，早晨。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好了，我那个好消息说完了。好消息，反正那个之后我会在 YT 社群、还有 DC、还有推特会公布。那个比赛的详程呢 ？Details of the competition will be announced afterwards. OK， 反正你们留意我们的公告就行了，或者那个直播我也会说了。你们想参赛的话，就之后再留意一下吧。我们会有一个 PPT 的说明，还有一个报名的表格。总之有乜都有晒噶啦，留意翻嚟之后个发表就 OK 啦。好了，那个好消息都说完了啊，我还有一个好消息哦。Actually, we still have one more good news, but we can, we go for the bad news first. 我们先说那个坏消息吧。啊，就是呢，啊，很多坏消息啊，可怜啊。思玉同学，A three 吗 ？A three again. Oh my dear.Long Island 早晨哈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坏消息都是我们的 YT 啦，伟大的 YT 啦，每次都是他了。反正嘛，这个东西大家应该也知道，我们以前也有说过，但是啊、是这样的，我从头说一遍吧。YT 他改了那个盈利的政策，在他那个 Source 推出的那个时候，就顺便把他的盈利改掉了。以前的分成已经不是七三开了，现在改成更低了。还有，如果你不在7月10号之前接受新的条款，包括新的盈利分摊，还有那些订阅会员，那些叫什么广告分成，你不接受的话，那你就得退出，你会被踢出那个盈利的资格。所以我就拖到最后的最后，就是今天了。我今天早上应该八九点的时候就。接受了最新的政策，所以我们的收入会从那个会再减很多吧。我们今个月这个月开始收入锐减，谢谢 YT， 感恩 YT， 赞叹 YT， 他赚的钱更多了，然后对我们的剥削又更大了，谢谢他。所以嘛。这个东西啊，要实际上那他的那个多少钱呢？都是从七三分变成呢，反正你不接受你就得 quit 嘛，你就被 quit YouTube 咯，啊，想要 quit 咯，那就变成了这样。你们看到那个数字吗？好像太小了，等一下。反正嘛 ，this is the bad news。好的，就是我们的广告收益就变成了有 70% 变成了 55%， 还有那个订阅就也是70%变成了 55%， 所以那个部分我没有计算了，反正就小了嘛。
他平本来的也有那个岁汉的岁相，岁相的应该就他自己会计算的、啊。反正就是不计算岁的话，应该就七成降到五成，55%。然后订阅也是，广告订阅都降了蛮多的。我们才刚把那个盈利做起来，然后又要降回去了。谢谢，打回原形，打我原形啊，师傅。所以坏消息是，我们可能这个频道的生涯嘛，应该会要郑重的考虑一下。抱歉，我还是很想留在这里了。你看，我们又搞比赛，又有很多的活动。老实说，我们对那个经济上的压力没有那么大，确实没有。但是，就不代表我不想在这个领域做到什么东西呀、啊，对不对？我还是很想做到一点成绩的。所以，如果那个就可能同济啊，可能播放数啊，可能那个人气啊，讨论呢、啊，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个成长的话，我可能会考虑，减小吗？直接说毕业好像有点太过分了，可能就不是在以 YT 为核心吧。反正我们也不是什么大咖，应该也就也没差了，算了，也没人看了，随便了，反正就这样吧。 OK, this is a bad news. The revenue sharing from YouTube is decreased from 70% to 55%, including the apps and membership? OK, 订阅应该是 membership 吧。应该不是 subscribe, OK, membership, OK, 就这样啦、啊、那我先打个招呼齁。 Hey, Darren, Joseph, 同学 B1, 恭喜哦 Marius, Joseph, B1, also B1, congratulations, Ken Hui, 同学 现在是五五开吗？ 55%, 我们收多少少了，不过应该都跟五开差不多，跟图奇差不多吧。图奇之前不是也改了吗？改成五五开了。所以 YT 现在就你知道吗？那些垄断的什么人呢，都会改的。有一家改了，另外一家就跟上嘛， 就这样。本来这个是二月的时候已经可以，就会直接用那个新的条款，因为二月的时候那个 YT source 出来了嘛。反正你们有些那个 YouTuber 嘛，就先按了。他们二月的时候结算就是用新的条款结算的。我们是3、2、3、4、5、6五个月之后，我们五个月之前五个月的盈利都是70%的计算。现在我按接受了，那我七月的分成就会55%的计算。有一些不幸的比较早按的没有看条款的，他们的收入早就掉了，好可怜哦。没关系啦，反正你不接受就得离开嘛。 Quit Upset or quit YouTube, so simple. OK, then I upset, 我就妥协了。我能怎么样，我也只能这样了。好了，那这个就说完了。 Bad news end, 反正我们就哎，也没有办法了。 Hi Patreon, 哎，算啦，即系有人会装嘅，但系大部分 YouTube 嘅人都习惯咗 YouTube 度 donate 嘛，所以基本上都冇得用。会员要调价，可能会调一下吧。我先进去，我那个画面挂了很久，笑死。抱歉，我先进去。我说了那个20分钟，包括那个比赛嘛 ，YT 那个政策改了嘛，然后可能会员的那个价格我会考虑一下，以后有改的话会再通知啦。感謝 D 同學的15元嗰個 super chat 先、，Thank you for your donation。執拾咗佢啦 ，YT。有人唔得啊？你邊有人夠 YT 打係咪？個個都咁鬼勁啊，唔夠打。佢根本就冇對手，佢中意加幾多金加幾多價，你吹唔漲。唉，畢業淡出，可能會減少活動吧。因為本來我們也不是就100%在 YT 這裡活動的，所以還是有其他事情要做。所以如果真的，运营不下去的话，我们可能就会改成就减小直播吧，或者是那个方式改一下下。反正像现在的每个星期都会开很多直播的话，应该就会调整一下了。我还是得看那个成绩了，如果做的还是蛮好的话，我们应该会继续下去的。
一年头就称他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要退休了，本来就快退了吧。我跟你们说，本来那个也是老实说了，就给了自己一个时间，我们就在那个勉强能在那个时间点勉强过关活下来了吧。我是给自己那个，你过了那个时间，你的订阅或者是你的收入没有到那个门槛的话，你就要退，你不能再继续下去了。那幸好也勉强过了，我才继续下去的。所以虽然我们看起来好像就做什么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好像蛮任性的，但是我们还是都要达到一些目标哦。我会给自己定了不小的目标，那没有达到的话就没咯有的话就可以继续。毕竟虽然我们是比较娱乐性质的嘛，就也不是很认真啊，或者是很事业型的经营这个频道，但是也不能够只有就自己就你知道吗，你不能就很任性的想做什么就做什么，你还是得交出一点成绩啊，对不对？你怎么跟你身边的人交代你都放弃你的专业然后过来做这个东西，然后什么都拿不出来，那你怎么，对不对？我们年纪也不小了吧，我们是爸爸嘛，我们是婆婆了，所以啊，有时候都是我最好最希望的也是那个我自己做的开心，你们也会看，然后那个收入也可以维持平衡，那都最好嘛，大家都开心然后继续做下去。但是很多事情发生了，可能就要考虑一下下那个策略，要调整一下下，也没有办法，就适者生存啦吓。OK， 好谢。原本应该冇呢个，唔会调整嘅。不过 YT 咁搞一搞咧，都冇办法。即系你唔想调整都要调整，睇下之后会点啦。饮定会走嘅，也不一定会退啦。反正再看吧，还有时间。李台芬哥头差喽，就是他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考虑看一下绿界 ，YT 没有那么及时。绿界的话要台湾的手机才可以开哦，我查过一下，我们不是台湾人嘛，没有台湾的那个手机，所以就开不到，用不到。我也没有台湾的银行的账号，所以也没有办法，这什么都做不了。呜呼呼呼，之前查过一下下，所以。蛮令人伤心的。钉子户七七终究还是躲不过。对呀，我们已经算是比较有钱的吧，自己说。但是我们就哎，还是感觉很大的压力呀、啊。不行啊，只靠 YT 那55%的分成，我要死了呀！我还是用自己的钱撑住而已啊。那可以撑多久吗？你不可能那个频道没有盈利你还做下去的吧，那开玩笑怎么做，笑死。老周同学安安哦，也来也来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有蓝培 OK 啊，蓝培都 OK 啊，会不会太贵啊，赶走晒啲人啊，即刻就唔啦唔啦，好贵啊，我都是被逼的大佬，你过想加价的咩？我也不想加价的，但是感觉就哎，你不加也不行的，活不下去。抽卡这么欧式牺牲 YT 收益换来的吗？我抽卡有很欧吗？最近比较欧啦，还行啦。OK， 转头抖音啊，抖你个音，哎，抖音咪迟早都变成咁样。老实说，那个抖音嘛，应该现在是它的爆发期嘛，它肯定会对你好一点的。YT 以前也是分很多钱呐、啊，现在做起来还不是降下去了。哦，对不对？所以你怎么抖音应该也是同一个结局吧？抖音冇得盈利，我接其他商单咯，应该唔知啊，冇探究过呢个点样盈利。啊 ，Side Two 同学早晨啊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结果 A 2 A 2吗？哦，可惜咯，差一点点。陈伟同学安安哦 ，A 1差警察吗？最遥远的距离 QQ， 我 A 2也不错，我们应该可能也很难想象啊会怎么样。Big Boss 同学 AN A1 七冠恭喜哦 Congratulations W Hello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老师退休、又不是退休的，不过因为 YT 的盈利实在讲得太多了，所以以后频道可能会调整，反正就是 YT 盈利政策变了 70% 降到 55%， 所以
以后那个直播会改一下下吧，我还在想要怎么改呢，反正应该会在周年吗，生日等一下 Hello 马良，你的声音不见了是谁准备也这样啊，反正就周年再跟大家说吧，今天先比赛吧。兔兔兔 Hello 早晨啊，非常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没问题，狗才我就是狗才喂B 站吗 ？B 站，我 B 站退了呀，笑死！你觉得我们可以在 B 站做起来吗？我们以前也是有 B 站的那个账号的，就没有做下去了。就是你知道的很多因素吗？哎，很多影响。你要做的话，你要牺牲的东西蛮多的，赚的钱也不多，还是不了吧？先不要。你们以为那个人民币很好赚呢？没有哦，没有很好赚。啊，笑死！除非你是大牌大咖，不然的话，像我们那种小咖嘛，要赚钱蛮难的，还要牺牲很多东西，我才不要咧！不要不要 ！I'm the B one when paying K out. Reason for not using code. Oh, Budubon! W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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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w! Budubon is hard to train because we don't have the S A.A in the light day， light day 咩啊？ light day 离地，我笑死，不会讲啊，那个离地沙地 sand 吗？not grass， 我笑死，我不会说了，那个离地沙地，not A， you have to get A at least A or S， so it's hard， jump， 笑死了。不要想了，不要想了，就这样了啊，走了走了。那我们啊，对，比赛之前那个我们还有一个好消息 and other good news， 就是我们的 Pumpkin 同学发出了一个任务， Pumpkin NPC 对我们啊阿七七考生说，本会经过两个月的观察认为考生的成绩不错，都是水平杯的最终测试，如果七考生小号了再能拿下那个水平杯的 A1 的时候，啊哈，那个 Pumpkin 会就会送出马良一周年的礼包一份作为奖励，那我们啊当然要接受啊，对不对？所以今天我们那个小号还有主号啦，他好像有说那个主号也拿到的话可能会加码，所以我们就尽量争取一下主号跟小号两个啊，小号主号两个都要踩拎到 A1 呢，那我们能不能拿到这个非常厉害的大礼包呢？努力一下，呜呜呜呜，拜托我的小号跟主号也要加油，所以今天的那个水平杯的 A 组决赛十分重要。呜呜呜呜，我们的那个什么自选啊，那个石头啊，就靠他了。呜，加油，飞斗飞斗，赞 ！Hello UM 头早晨哈，大佬 ，Hello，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M 头早晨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收翻你个番茄先，好危险啊，真系。没有的话会有惩罚嘛？好像没说惩罚，应该没有吧，我猜。ASK 啊，头就是 Hello， 大佬就是。一只个娜娜上，伊拉谁拉谁。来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こんばんは。卒業するの？まだです、まだ。大丈夫、安心して。A2 非常 K 头就是 Hello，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那我们就来预测一下嘛，你们都投完票了吗？你们的那个考程怎么样？我们花了一点时间说了一下，就半个小时嘛，说了 YT 的状况，我们的 Nature 杯啊，都有 Nature 杯，你们就记得哦，就等一下会公布，反正那个之后会再说了，我怕你们有些人看不到，反正 Nature 杯会举办的，就还有那个 YouTube 的盈利改了，最后就是我们那个 Mission 新的任务 Mission from AudienceWe can have some awards if we get A1 in our account. OK， 那我先结束投票，再来预测我们的投票那个成绩吧。OK， let's see the result together. 同学，你们的决赛怎么样？41%第一名 ，Congratulations。然后25%第二名也不差，22%是第三名，感觉就蛮多的吧。
快要一半也拿到第一，赞哦，厉害厉害。那我们再来预测看看你们谁是预言家了，蛮难猜的吧。我先把那个胜率拿出来哈，要不你们都看不到，就很难猜。 OK, This is our winning ways. You can have some weapons. And then we have the new 投票 votes. New votes. Let's see. Who can foresee the future? 来看啊，好的，那玩投票蛮复杂的，希望、各位按一下，按完投票按喜欢。我们介绍一下在投票的那个过程，介绍一下我们的选手。首先是胜率最高的波盘 36% winning weight Budubon Next Edu Kondoru Pasa 不知道有没有念错 24% 24%And, 季季子就没有出赛，最后的出赛是Oguri 17% 70%，所以加起来应该不可以直接加了，不过所以随便，36%46%60%都还差10%啦，应该七成左右吧，反正不能够加起来了。OK 呢，那主号的话就应该更低一点点，我们换了一只飞鹰出赛，剧中的有小绿帽跟滴滴三只了，应该我想呢就胜率应该有 50% 吧，反正你们参考一下就好了，猜猜看，挡住了吗？哎呀、对，挡住，笑死了。哎呀，反正啊 Pumpkin 和的，喂 Pumpkin 和 Hello 早晨啊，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你的任务呢跟大家讲了啦，希望你就 A1 拎到啦，笑死，挡住了，看不到那个胜率啊，反正 OK， 这个我们要努力拿 A1， 拿那个奖励，然后就是这个啦，你们重啊重看一下那个胜率就好。 Hello 听话问系统早晨啊， John 和 Hello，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谢谢谢同学安安哦，谢谢谢谢谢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他是谁呀、你刚刚搞得别人把脚举起来，对不起，是我的错，我都没有看到那个画面挡住了，笑死，不许笑，我没有翻车，我才没有，你才翻车，你全家都翻车，可恶！不不不不不不 ，Well，Let's see，I think， we still have a chance to win，OK、okay?。那我们介绍一下我们波盘哦，波盘是这个啊，胜率随便看就好了啊，然后那个数值长这样，有 S 哦，这个 S is really important， at least A， you must have an A at least to win， OK， and the skills here， 这里是那个技能呢、点了一下钓鱼飞扑，然后绿技的话就那个要开那个金闸门才可以看得到地固、道中的话也是有了弯道直线，弯道两个，直线一个，就标准的技能吧，没有到非常好，数值的话妥了一下下，智力应该可以拉得更高的，不过他都跳了，那我就妥了，妥烂都是这样。然后这个是波盘啊，不碰Next one， 艾鲁神鹰，他最强的地方是他那个第二名蛮多的，就可以起码可以保得住第二，因为就算他没有钓鱼，他还是能开他的本体固有嘛。OK， 就钓鱼嘛，本体的飞扑，然后绿技的话就稳开的，就算金闸门没有开到，还是稳开。然后呢，就也是弯道直线啦，不服输啦。他这里那个 L 的道中，老实说没有很多，尾巴就勉强能开而已，真的很勉强哦。直行嘛，弯道嘛，然后追上去嘛，或者是不服输啊，就可能直那些吧，就不一定能开，能开的话还是能打的，比较小吧。OK， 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这个是可能你给呢，你给改了领头，所以就跟大家的前列神鹰不一样哦。
Not bad to see skill aspect. Mao is a year. But we still have another S. Okay. Both bio and this one. Study is S. So it still have a hope, I guess. 老蔡好奇的 Asian parents, you must have an A. No, no! No Asian parents. I mean just, no, no, no. 我解释不了怎么说。啊笑死。但是你没有的话你怎么赢呢？赢不了啊，人家每个有一个都 S 你 A 哦。Other people S, but you only have A, you lose, you know? You have a bigger chance.To lose. 今集唔系假嘅，蜂拥同学 啊喏，这个 A 就系 A one 啦。嗯哼 ，Agrees A, when seen, Mao A, Mao A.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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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We still have Mao S. Okay, this one is 70%, 17%。然后就 Mao 嘛，标准的 Mao 啦，数值不是最好看的，但是它起码有 S 啦，就拗了很久。This one Mao S, and then 6+5。到中两个金色的，然后后期的话就独立上升气流，这个就不要管它，没有点数才点的，现在还没有那个用处，只是因为没东西能点了，只能点它这样。就好的，那我们介绍完了，三只都介绍完了，好啊好啊 ，very good， hope we can get great result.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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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 great. The best result. We must get the best result. Equal to A1. 来吧，那希望能行。那我们先小号再主号吧。啊，队友，你们投票投的怎么样？投完票了吗 ？Are you ending your voting? Just vote and hit the like button and subscribe button. 那我们先结束咯，投票。还没有按的话，最后五秒哦，5、4、3、1，哎，完了，完，按完呢，投票结束 ，Let's see the result together。我们的决赛会有38%的同学投了，主号、小号都爆死了，谢谢哦，谢谢你们真好，还有26%小号、主号 A 温连胜啊，也不错，你们还是蛮有良心的嘛哈。还有23%是小号 A 温，主号爆死。11%是主号 A1 小号爆十，蛮特别的，老实说，不过猜爆十的应该比较多吧。好吧，我希望我们还是能打出不错的成绩。 Andy Learn 早早晨啊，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Hello. 那今天就勾勾啦，不理啦，哎，反正都说那么久了，是时候要出发了。 Let's go. Ike Mainimasu Ganbarimasu. 好的，ブルボン、エル、と、オクリ、我们一起加油，頑張って、頑張ろう、一緒に頑張ろう。面对现实，怎么可能？进去 A1, I hope so. 拜托拜托，好，来看一下那个分布角质的飞鹰领头，一只水司机，哇，好多领头，完蛋，完蛋，完蛋，等一下，好多。看上去，オクリ。莫瓦达，奥古里，只能靠那个领头了吗？我跑不赢我就死了呀！那你小鸡头 ，Hello，Thank you for being here。小猪嘛，同学安安哦，伊拉西拉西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Elvis， 托就神哈，川龙头 ，Hello，Thank you for being here。啊，反正最后那个饺子分布是六个领头，你给。Thanks. OK, 前列一个 one, single, 一人，最终就是我们嘛，差最终两个 ，Hudari, 哎，完蛋了，不太妙啊，各位，喂，同学安安哦 ，Enemy is hard to see. Let's see, it's hard to say actually. The first one is Vertigo.地技值27%，哇，老实说蛮厉害的，好吧，很难说，我要完蛋了吗？请问，哇，他技能也是蛮漂亮的哦，啊，完蛋了 ，Like and Phone， 就想同学安安，人哋个飞鹰，也败的是呢，所
うですよ、もう。あー、どうしよう。みんな強い。あとは、マルセンスキー。The next one, 10%。我草地嘛，笑死，怎样？我觉得法鲁果比较强。法鲁果啊，強いね。マルセンスキーより。こいつの、こいつの。この子、この子ちょっと力が、ちょっと低い。ちょっとだけね。OK。那还有那个ブルボン、28%。サビ、嘿嘿、サビ。B is a B. OK. 不过技能还是蛮好的，但是可能那个飞鹰的优势比较大吧。完蛋啦，我没有信心啦。伊彦同学安安哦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第二哭死了，我现在也感觉蛮不妙的。H 的 Hello， 就成了 What's up？ 六花同学安安哦，也来谢来谢。好的，那感觉哎。领头都蛮强的，32%，速度压了一点点，我觉得我神鹰在这么多桃马的情况下，没有那个表现不会太好，希望那个金闸门能办到一点点吧，不然的话那个插追好难哦，如果钓不到鱼的话，插追的那个可能太低了。18%的滴滴，哎呦，65%一口气后追吗？好哦，感觉后追蛮难打的。他后追比我的居中要有力吧？反正我们都不能踩六的情况下，好吧，感觉蛮强的对手都。最后是圣诞帽，圣诞帽8%， 8%， it's almost the lowest I guess， 最好像最低的胜率就是他了。圣诞帽应该蛮强的，但是不是在这个赛场吧？好的，那这个应该也不用怕啊，除非我被打烂了。OK， 这个饺子不好跑，安心吸肉。ちょっと心配ね。勝てる？怖い。被沙比打爆啊，这个未满操啊，不过他也有胜率的，说不定靠菜就搞定呢，私人沙比对不起咯啊。好了，我们就直接来吧。哎，我感觉就看完那个数值，有蛮强的对手，但是就一般的也有嘛，六个领头嘛，很难说，可能惨不赢。PCS 同学安安哦，77同学安安，天宇路华同学安安，那我们直接来吧。 No problem, I think we'll winReally? Let's see. We'll see. Till the end. Yeah? Let's go. 来吧 Gold! 運が欲しい A1 が欲しいできるかな等一下我先看看那个大小有没有对好像不对。这个吗啊这个对了这个大小。好的，那我们 OK， it's time to face to overcome all the obstacle， yeah， and we finally here， 我们终于来到这一步，水瓶杯 A 组决赛很难打的，希望能行吧，小号努力加油，等我们就 go go 啦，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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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出发。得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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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好怕！哎，Len 同学，安安呢？先打个招呼，等一下就没有时间打招呼了。来吧，一个，干巴喽！好怕哦，停波被泳司机打爆啊！又不一定嘅，我哋觉得应该有得打嘅，我觉得还是能打的，只是人家的飞鹰蛮强的。我最怕就是飞鹰那个初期比较厉害，希望那个金闸门不要搞我们哦。金闸门发动，然后地固有开，拜托，お願いします，不要出池，要开地固，领头 ，go go， 只能领头啦，领头加油，你给喽。加油，准备出发！噔噔，谢谢帽，他表现得非常的好，出值了。然后神鹰那个位置蛮不错的，波盘就爆冲了一下下，希望能顶住下波顶住。啊，不行了，完蛋了，我就知道，等一下，神
没了没了，再见。等一下还可以吗？再来，拜托了，不能这样啊！啊，拜托，救救我啊！不要不要啊！啊，我就知道会长这样。那我没了，各位。哎，没了没了，我们还是死去。那练这么好也没什么用，这次应该没了。我们冒能上吗？八哦，八冲一，感觉要看熟练。没了，又没了。啊，熟练，速度，熟练，快点上，快点上，六，快上啊！啊，救命啊！不行了，挡住了，没了，死去，可能要 A3 了。唉，怎么会长这样？我练蛮好的嘛，练咁好都冇用，真系即刻收皮，一场就收皮。唉，好吧，負けちゃった，笑死，啊、哦，好惨、嗯，好像是第三吧 ，A3 I guess。唉，我领头就，我觉得还是能打的呀，不过还是输了。应该是 A3， 除非前面两个都是同一个人。第二啦 ，A2 啦，哎，但是断了我们的白金，再见下去。摩羯杯还没断，水瓶杯断了，好吧。哎 ，OK， 暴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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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还有左号啦，左号。哇，我现在好富哟、哦，好灰哟、哦，我现在都不想打了，哎，我都要哭了。我领头也不差吧，老实说，卡死了，卡烂。对呀、啊，他那个熟练最快也没用，就领头。我们开闸还是开闸的时候跑的还是不错的，只是飞鹰都追上来了 ，Fadugo 只有。Heavy 同学安安，佑敏同学安安哦，伊拉谢拉谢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子祥同学安安哦，哎 ，Sing Water Johnson Hello， 没了，差一下吧，没了，那算了。老实说，我本来有一个蛮重大的决定，就是靠我们是靠这个杯赛。就那个成绩来决定的。好的，现在没有 A1 了，所以那个决定也应该要下了。不过我先不要跟你们说是什么东西，反正吧，也是注定的吧。OK， 很多东西都是注定的，没有拿到就算了。好吧，只能接受了。哎，哈哈，咁咩好？我谂过会输。老实说，我没有，我不觉得我们会输、哦。那个秦波完全没有上去，然后神鹰就叽叽子突上来之后，神鹰就怎么追都追不到，都有点可惜。又跑咗呢、这个小号嚟嘅，个飞有直啊，你可以睇下佢系咪开到前段技。算了，不想看了，随便，随便输了已经。我们还有主号吧？太自信的这个失落。老实说，我们胜率还是在哦，差不多八成的胜率哦，领头还是蛮强的。就那个飞鹰确实也蛮强，也没有办法，只能说我们没有顺利开到，还是跑不过。对呀、啊，为什么？算了，可能真的是注定的吧。那都算了，很多以后再说了。哎，金毛头 ，Hello，Thank you for being here。一千八九全家 ，I say one of you here for payers。哎 ，I lose， finally I lose。We still have another account。Let's see。我觉得也算了，另外一个应该也会输掉吧。啊、哦，我好伤心哦。啊，好吧。老实说，我觉得他们也没有多强啊，笑死，就跟我差不多呗。啊，我们还是练得蛮不错的，我自己觉得，我觉得我们还是蛮强的。
都应该老实说，另外两只那个波盘也不差，他们也没有跑上去呗。OK， 下去，反奶拔旗，主号要 A3， 主号 A3 的话，可能就算了吧，没有希望。那我们这里先抽完卡就去主号吧。The first anniversary update is sent with KR server. Champions meeting song. Oh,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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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ew song. Very looking forward to it. 盘领头就是这样，我之前都抢到啊。这次的话因为比较多桃嘛，所以对我们不太友好。以前的话啊，算了，不要说，反正说什么都没用，输了就是输了嘛，没关系了，接受。可怜，为什么要这里输呢？你这里为什么不能赢呢？你为什么都不撑一下下呢？哎，怎么会这样？我们很重要的事都会失败，可能这就是命运吧。It's fate. OK, accept, accept. 那抽卡吧，啊，抽完就算。再见了各位，敷一头吧，我一个。没事，我也 A2 吗？好像蛮多人都 A2 的，但是这对我们的打击老实说蛮大的。 OK， 不紧要啦，虽然我讲不紧要，但我好在意。但我都要讲不紧要。抽卡吧，没了， A2 就 A2 吧，好啊。再见了各位，来吧。那我双鱼杯应该也没了，算了，我练那么辛苦干嘛？老实说，我不知道。嗯，蓝猫，stop， we can still have the， the new card， the new character， the new support card， 嘿嘿 ，can we？ 可能只有 A1， 啊，算啦。不要想太多，小号打成这样，主号怎么 A1？ 我都全白金啦，噔噔噔噔。感谢 Pumpkin 同我七百蚊各位 Super Chat 啊 ，Thank you for your donation。丹宁俾个安慰奖你，观察结束啊，巅峰继续努力。诶，可能未必啦，我哋多重打击 ，OK， 真系唔知点讲，即系巅峰波都会玩，但系未必，即系，唉，我唔知点讲。本来嘛，就 YT 也自搞了，这么一出嘛，然后。就很多问题，我现在面对的问题太多了，那我也不知道怎么说，但是还是会玩呢，只是那个投入的程度吗？可能都要改一下下，没有办法，只能调整了。我85怕也是下去，哇，太惨了！之前嘅未上啊，听日先上嘛。好了，那支援卡继续啊，支援卡也来一下吧，就随便。干劲，绝不加。对呀、啊，我现在其实也不是这个备赛，只是这个备赛的问题，因为我们最近遇到的事情蛮多，是叠加在一起的。然后就你知道吗？个 debuff， 哎，那我现在就敷一把哦，算了，抽完然后就去主号吧。天乐头就想他安安的，有的谁的这里会跳吗？啊，谢谢盘子，哇，连盘两张，谢谢，笑死我，不要啦，可恶！啊啊啊啊啊！我都变盘子了，我之前已经变盘子，我现在盘子二号，我好盘哦，嗯，我就是盘子吧。哭啊，好惨啊，这门杀先掉出来了，没了。来，俊奇同学安安哦，来来来 ，Sofa 同学安安哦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天恋同学安安哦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小红算盘，盘两张就唔算盘。我哎，我给你们看看我美妙现在是怎么样，这哎，可恶啊！怎么了？啊，我不要了！我操，好可怜我，你自己看，我都盘成这样了，
我还不盘啊！飞西我同学安安呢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Thank you. Hello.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没用啊，什么欧欧是蛮欧的，但是没用啊，有什么用？我要比赛赢啊，那这样也没什么用啊，就变盘子只能换这个东西吧，就换有用吗？也不会受到，没用啊。嗯。算了，我们组好吧。哎，头夫也在。虽然他彩色还是蛮开心，但是没用啊。我现在已经是超大的盘子，算了啦。有啲嘢就注定唔系你啦，只能咁讲。OK， 有时候真系要识放弃。可能真的没有缘分吧。好了，组号了。哎，无缘无分，再见，爱过。比利福同学安安哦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我想盘还没有办法，但是我们已经有了嘛，所以那个想法当然不一样呢。我知道我这样说好像很欠打，不过我都盘成这样了，哎。算了，现在我抽到什么应该也不会开心。没关系啦，失落到咁，系好失落。即如果我系求其练亦冇所谓，系咪？加上即系付出唔成正比，我都理解，马良不嬲都系咁嘅。但系点讲呢？即除咗呢样嘢之外，即发生嘅事情太多，叠埋一齐咧，好难接受。我谂我系咪呢个世界上最黑仔嘅人？系咪黑到咁样？唉，算啦，算啦，反正先，我们先打完那个竞技场，就去看那个 A 绝吧。主号的话，换了一只寂寂子嘛，还是那个寂寂子，我觉得蛮不错的，虽然是。临时练出来，但是还是蛮不错的。不过吧，就能赢吗？啊，不知道，反正这个东西也说不准，也不会赢的，应该。唉 ，Mr. Hello， A1 九尾冇啊，失败咗啦，已经死去，已经死去，你知道吧？我摩羯杯都没有这样过，我摩羯杯感觉也是蛮有信心的，虽然它比较晒，但是摩羯杯我们的那个胜率撑着嘛。其实水平也是有胜率撑着的，只是没有赢。A 生玩就可以，嗰只团 A1 都 hea 玩 ，A 决直斗好运啊，一铺过冇十步啊。我明啊，你理性上明咯，感性上仲未接受到咯。其实我唔系放马良呢个 game， 马良呢个 game 输我 OK， 只不过系即系你明明咁多嘢加埋一齐之后咧，马良算系一个嗰啲 trick pawn， 即系一啲嗰啲叫咩啊？即系战争嗰啲咩啊？导火线定唔知乜鬼爆发点样？加埋一齐就好灰咯。所以不只是马良的问题，其实不是马良的问题。马良我之前也有输过嘛，输蛮多的嘛，所以我只是输比赛，我不觉得有什么问题，就还行吧。但是因为很多事情加到一起，所以还是感性上还没有办法接受。但是 OK 啦，你们不要看我这么失落，就感觉他要不玩了，怎么的退坑什么的，退还是不会退啦，笑死哦。他个头 ，Hello Jason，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DY 机啊，真会玩，最系分红问题烦恼紧啊，仲有好多问题，分红系其中一个。OK， 不过就费事讲咁多啦，好多负能量啊，唔好再散发咁多啦。YD 分红确实是一个蛮大的问题，还有其他问题要面对啦。哎，感觉我的人生是怎么了？哎。马吉达，我的人生马吉达，我问我的人生怎么了？伏特加说马吉达，好哦，谢谢你，哎，可怜啊，大破防，真的，算了，来接受吧，反正你们猜爆死吧，可能你们猜中，两个账号都死去。冷猫，精神马吉达，受けるくさ何それ？わかんない。どうして？呜呜呜呜呜！精神宝刀啊！呜呜！
好啦，我们这里的话就蛮多只的，笑死，你看超多。哎呀，我换超多只的啦，不过没关系，各位看，反正呢最后决定出赛的是小绿帽跟滴滴嘛，还有一只新练的飞鹰应该不在这里，等一下再按进去你们看就好。小绿帽 25% 25%， Oguri and 滴滴 has 16%， Not 飞鹰 No but the position is not really well really good not good not good。 哎，好吧，看一下新练的竞技值。好哦，不过要怎么看，要进去才能看吧，这里按不到嘛，所以我们先进去吧。有着 AQ 当眼罩，我应该问题不是 AQ、我好像你们都误会了，我再说一次吧，那个 A 绝输掉，我没有很，就是没有很善心，没有很走心，没有觉得很大的问题。我们是其他的问题叠加才变成现在这个情绪的，所以我觉得马良就是就 OK 了，可以看得开，我其他事情比较看不开。就这样吧，你们不要误会啊，说什么哎那个七七啊比赛输掉了，就在说这个说那个，真烦哈，马良不是这样吗、不是，我没有，不要瞎掰，我才没有 OK， 我是在烦恼别的事情啊，反正你们不要误会我就好了。 OK 了，小直黑一下加速同学按按了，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补刀马了，我被补刀，对，前列1 2 3 4 5 OK， we still have a chance to get the 6 position 6。Well, okay, we see the hope here. Hope, H-O-P-E, hope. 好吧，这个是我们新练的技技值，那个智力有点技，不过它的力量比较高一点点。我们在这里看吧，这里看了，这里已经没参赛过了，没有参赛的记录，这是新练的。然后嘿嘿，就长这样啦，我们改了一下下那个道中的技能。有弧线弯道直行吗，直行排行，就有 Lay S 啦，应该比较稳一点点，主要它有那个疏痛，就之前那只就只有滑流嘛，感觉没啥用。改成疏痛了，那我们起码它就算跑不到第一，它有上过去开了技能的话，应该可以帮到我们的居中吧，所以应该看看吧，可能能行，不知道哦。周奇头 ，hello， 周奇头啊，成日读错字真系，早晨啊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马良好玩，太好玩啦 ，hope， nope nope n o p e 吗？笑死，不要 ，particle four gates， I hope she can win， I hope so， but we still， 唉 ，go for it。Just do it， yeah yeah yeah， 难猫啊，八百智力啊，咁低字唔合格 ，OK 啦，九百啦，四舍五入九百啦，你有冇见过四百几赢啊？我哋有 less 嘛，之前嗰只九百几字咯，但系呢只就八百几，不过有 less， 我觉得都有得可以顶下嘅。弯道没有双圈，可惜啦。本来是想双圈弯道的，但是我最后还是选了那个双圈的力量。看看吧，不行也没有办法了，还行，只要不出值，前期抢一，对哦，有点技啊，没办法呀，我之前那只更技呀、所以就这只已经比之前那只要好的啦，没有追上去差好多。有弧线吧，那个弧线比较便宜呀、我就点它了，反正算了，不行就不行吧，行就行吧，我们那个主要的胜率来源还是居中的，这里主号的话居中胜率比领头高蛮多的，所以我们领头本来就 不怎么强，没有小号那么强哦。抢一开刀就稳了，神神滴滴啊，真的这个啊，滴滴加油，高低过啊，要看那个好坏吗，本来领头就蛮看要甩的吧，我们
老实说，小浩那两只领头练得蛮好的呀，就还是甩输了吗？还不是输了，所以根本那个领头都 A 加也能打吧，那个弱智也能打吧。哎，算了，我现在已经就觉得都可以了。看一下大树，应该是前列吧？吗？啊，前列啦，贪吃鬼。然后是奥古丽，20%没有 lay s， 居中熟练上升气流，好哦，合成的。然后是滴滴，7.3%，力量有点低啊，不过经济蛮多的，这个就问号。这个不太懂，其他的还行啊，好看下去比较晒一点点，但是他没有六，没有六应该也没差吧，应该，反正他有那个。它有三个可以加速的，它还是有六吗？我看一下，哦，它没有了，那没关系。我以为它是不点，然后是记忆值11%，哦，领头直线，你看比我们低的那个更弱智的也有啊，600多700这样，700，啊。所以人家也有机会能赢嘛，对不对？也有11%嘛，谁说弱智就不能打了没？他这只比我之前那只10%还要高啊！老实说，我们之前那只也有900多智力啊，能用吗？没用啊！反正一招机会其实几好啊，散播力量很可以，沙地力量比智力重要。我们这次用那个智力换了一下力量吧，也没有办法，只能这样。And 早晨 ，Hello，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我有用个弱智把赢 A1， 系啊，所以你哋唔好乱咁讲啊，400几字都赢到啊，真系要咧，唔好轻敌啊，即系而家要喊出嚟啊，喊出嚟啦，已经喊咗啦，加油，Chow Edwin， 唔知有冇读错啊，同学安安啊，加油，好的，比较优势吗？邓尼莫同学安安啊 ，Lee A， 插马局吗？我看先看那个。看完再说啊，12%的波盘，700多的智力，不过他杀 A 了，杀 A 雷 A， 打好基础的话也是能开的，只是他的道中有点小。最后是记地址2号32%，领头 S， I see， 哦，哎，感觉蛮特别的，他的技能，尖发现在应该还没有那么有用吧。这个是什么？夫妻吗？OK， 哇哦，很难说，很奇怪的技能，但是他的胜率32%哦，虽然蛮奇怪的，但是可能真的有他的用处吧。OK，and then 我们的小绿帽25%没有 lay s。都有点可惜，但是我再练也没有跳了，所以先妥了这只。哦，不过他的技能还是蛮漂亮的，所以如果不是差蛮多的话，应该也能上了。有 Lee S 的话，应该就可以更强。稳了吗？又稳了，笑死了！你们说稳了都不行了，好怕。很奇怪的技能，但他可能比你的强，对呀，这你不知道哎。虽然很奇怪，但是他能赢呢，那就行了吧。他加速很多，雷伊叛徒，No， betray， don't betray me， Oguri， 加油好吗？我们6+5了，然后就熟练锁定前排，所以我们有三个那个加速能上的，道中比较可惜，只能有直线。不过嘛，它的胜率还是有的啦，所以就可以期待一下。那么另外一只主力就是滴滴了，滴滴16%，它的话就智力比较低了，拉不上去。然后不过嘛，它有六，有熟练，有那个最前排的经济，道中也是改成比较多的，1、2、3、4、5、6，5到6个道中。其实如果他的位置好的话也是蛮有机会的，加上滴滴就算没有第六的话，他也有那个潜力9冲1吧，8冲1、9冲1的，所以还是可以期待一下。那我们饺子的分布呢，就是所以吧，滴滴看好滴滴哦，或者是我们季季子能不能苟得住，来吧，
啊，说这么多就来啊，一个一个，そうだね。参ります。来吧。你就食吧，睇你嘅小号夜唔夜？呢个主号啊，这个是主号，小号已经翻车了。狗狗没有弯道，可惜了。就有些东西就不能强求嘛，就没有嘛。好了，那就出发了。看那个领头三个记记子，哪个记记子才是真正的王者？还是说波盘碾压？领头之战 ，The fight of the game。The fight of Fatigo. Let's see the result. Let's start. 你要捞一捞呢啲马先会想跑啊！是但啊，赢赢都差唔多，完咗 end 啦。OK, this is the end of our story. 可怜啊！主要 A two， 小号 A two， 我也 A two， 大家都 A two， 明娜 A two， 笑死！怎样？为什么这么可怜的吗？来吧。人哋五号 DD 好似好强啊！我哋都唔弱噶，我哋都唔差噶。来吧来吧，能不能在主号扳回一城呢？这个结构我们还是蛮有利的，居中我们的数量比较多嘛。来吧，没有出地固好像。好哦，死了！好哦，好哦，谢谢。我直接变前列，赞哦！我都知道，算了吧，算了。哎，好伤心嘞！一出闸就死咗了，一出闸就死去是怎样？啊，我真的好可怜，不要这样。人家滴滴跑得很好哦，在第六名哦，踩六的机会也是他的。那算了，已经没了。我也太惨了吧！怎么能这样？每次都长这样，可怜，根本就不用看，已经死了。哎，来吧，后期看看最好了。应该人家的彩六了吗？看不到，死去了，根本就完全没有技能，一个技能都没有，一个都没有，什么都没有，假的！我啊啊啊！我都要哭了，什么东西呀、啊？唉，没了没了 ，A 3了吧 ，A 3吧，应该。好哦，好哦。哇，是怎样？这什么东西？第四名肯定 A 3了 ，A 3好、哦，笑死哦！我好烂哦！哦，我完全不会跑，我就记从头记到尾。我没有才六就算了，他们两个数了五秒都没有发技能，好哦，我没了，我结束了，各位，唉。爆死了，189啊，多耶，可怜。EGL 同学安安哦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我没了 ，I lose。Both lose。A two and A three。Wow， What's happened？ 太记了吧 ？Oguri is bored 。No. We can。Digital， 人家的 Digital 比较厉害，滴滴嘛，就是滴滴 in position 6 I guess， so she can accelerate， but we can't， we also can 发动要怎么说？发动 ，we still 发动，开技能。开技能点讲？识讲冇名词啊！那个 accelerate other skills for acceleration。trigger， yeah， not trigger。So we lose， we fail。
某事啊，青春杯退坑啊，啊，卷土重来巅峰杯，祝此同学安安哦，娱乐 say say，偷偷啲 G G 啊 ，G G 飞哦，噔噔噔噔啊，两个 G G 系啊，两个一齐 G G 啊。金同学安安呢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我80%的胜率，最后 A 3哇，你比我还惨哦，太可怜了吧 ！Chicken F Y I 同学安安呢？巅峰杯再加油吗？我觉得我巅峰杯会输烂吧，算了吧，算了，好像不用打了，快抽了啊 ！Time no link 同学安安呢 ？A 3要抽吗？抽啊抽啊，当然要抽啊，好伤啊，伤到爆啊，但是。哦，也能猜得中啊！这边的话，其实主号我们本来是猜 A3 的，就可能争取一下 A1 这样，但就这个正常发挥吧。小号死的比较惨。托雷拉三，击败托雷拉三 ，A3， 喂 ，Mission complete， 冇啦，玩完啦。结果是那个烂波盘赢的，哎，不要说人家烂，你怎么可以这样？人家在 A1 呢，你在干嘛？什么烂？他很神好吗？那个智力很神好吗？那个是策略好吗？阿夏老师，今日攻连攻尾战啊，打咗啦已经，哎，我算啦，冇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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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咩咩咩咩咩咩。我45%的司机直接就出池没了，我们也没有出池啊，只是地固没有发动，然后也没了。机器的那个是 A2A3， 对，我是 7A23， 我不是77，我是，可怜啊 ，get 了，运气都用在别的地方，去抽卡吧。哎，好吧，只能这样，我能怎么样？算了了。有些东西就是长这样，但是 A3 几时唔知啊，好耐啦。嘛，不过唔紧要啦，即有赢有输嘛。比赛本来就有赢有输嘛。我明天抽陈天禄吧，明天可以抽一下。但是我现在感觉，哎，那个情绪不太好。可怜了，算了，先抽卡再说。约基在网斗 ，Yes， exactly。来吧，来吧，抽那个织机的马，狗狗。两个账号都抽吗？应该会抽一下吧。不等免费完再抽吗？反正免费也不会中呢，不要想那么多。我只抽一下下，不是 all in 啊。Nature， 我们 Nature High，Nature Cup， 这个就啊，之后等公布各位啊，刚好有 Nature 就再说一下我们的那个杯赛，有奖金的杯赛。我最近把那个奖程嘛写好，那个 PPT 写好再发布吧。好了，这个就 Promotion End， 宣传完毕。Once again, congratulations to the first anniversary to Umabusume. So done, congratulations. Tomorrow, everything's new. 放太重了啊？没有啊，那个马粮的部分我觉得还好，就是输的就还好。我是。哎，我已经说了很多次了，我要再说吧。我是别的事情，然后再遇上马良这个结果，才会造成现在这个情绪。马良其实那个 A3 对我的影响不是很大 ，YT 对我的影响比较大。OK， 懂了吗？反正阿七跑先，仲有七个到欧洲嘅，算啦，有咩用？冇用，都系变盘子，还不是盘子，来吧。下次再接再厉，没戏。之前呢，先抽美妙 A2 现在，我 A1 都没有拿过，无氪 A2 已经不错了。能进 A 觉得应该你能够稳定进去的，应该也都不错吧。还是希望能 A1 一下下了。我现在人好像那个竞争都没有，直接出闸已经。
已经知道输定了，那也太可怜了吧！哎，好哦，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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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下去，一切都是命运啊，所以命运。那我们来讨论一下下 Nature 杯的一些细节吗？自选会不会两个都买？现在吧，我要想一下我要不要继续氪金哦。抱歉了马良，我要想一下，我感觉氪金好像没啥用啊。我要氪的我都氪了呀，那我们的成绩有改变吗？没有啊，也是 A3 啊，那有差吗？我为什么要氪金？我这里也有付费的吧，我们点进去还有之前的氪金的记录，没用啊，没啥用啊。我还是想一下吧，那个氪金本来是全氪的，全两个账号什么都买，现在要想一下，不一定会买。唔放啦，唔使惊，下次努力啊，之后不唔断到 A1， 应该断晒啦。巅峰杯再劲啲，感觉巅峰杯那个门槛又上升了，都不停的上升。问就是噔噔噔噔的发系养马，佛系佛系。And I follow your Twitch, the Umabusume the first anniversary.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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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You can. Oh, we still have streaming on Umabusume tomorrow, also 9 p.m. Hong Kong time zone. So if you are interested, welcome. I'm very looking forward to seeing you again.你不是为了 A1 氪金的呀，对了，说是这么说，对了，但是那个心里还是不怎么平衡，对不对？我氪，我金都氪了，还是没用，你还是会气吧？但是我说是这么说了，可能最后也是会氪了。老实说，我这种说说气话而已啦，你觉得我不会氪吗？讲下啫，真系你唔放金死得仲快啊！免费仔，我氪金变 B free 啊，笑死！我放咗都系长期 B 权啊，等等等等，盘子一齐做盘子，为了老婆氪金嘛。老实说，我其实都没有对哪个角色特别婆这样的想法，就只是我只是来这里跑马的，笑死！好哦，我们现在来这边就来讨论一下下那个 Nature 杯的一些细节吧。哎，不氪就是氪啊！听日大家在巅峰杯又再起身啦，冇发现入唔到 A 区，可怜啊！其实无氪应该运气比较好的，那个要的卡都抽到满的话，老实说还是能进去的。我们主号就是这样呢，不过就进去都是 A3 这样的，不养帽就不用氪金啊，晒也靠晒，氪金没用啊，笑死，为了婆，没有婆啊，那怎么办？比较近的时候用的那个贺展吗？哎哦呀，一山还要三高啊，播金多少没关系，哎，是但啦，大佬，我放唔放关我决定咯，我中意放咪放，唔中意放咪唔放咯。OK，I know some Chinese a little, but I see the live streaming appear. Okay, actually I'm also learning English. I can't say very complicated sentence, but I still try my best to reply every comment in English.So feel free to type in Chinese, Japanese, Korean, or English. We still have Google Translate, you know. We still can communicate. 开心就好啊，唔开心，输咗仲开心，唔开心。我课什么都没有了，全婆侠就没有问题。来赛马的，要多 A 就 OK 啊。可能要出赛马良七七才有感觉。嗯，先不要吧，感觉赛马良蓝的话应该没有什么人在玩，对不对？好啊，哎，差不多走啊，走就不会走的，不过看 YouTube 啦， YouTube 对我无情的话，那我都真的留不住。
现在十一点跟上我八点哦，我哋九点先开应该 OK。我们明天九点才开直播，应该能抽卡吧？他没有延迟的话，场地杯赛不是一样吗？还有细节吗？那个细节是我们的那个规则要不要变？因为我们现在的想法是，Nature 杯嘛，那要不要红记？给不给点那个红记？你们想要纯战马的 Nature 还是那个啊、比较那个上部杯吗？这个是我们要讨论的地方。就等 Nature 不会给计算，对呀、啊，我们现在再来讨论了。反正那个场地就已经定了，草地，然后板绳嘛，然后长距离嘛，草地、长距离、板绳、顺时针嘛。这个是什么忘记了，看一下小抄什么内圈外圈是哪个，好像是外到内哦，外到内就是这个啦。 OK 好哦，所以我们那个场地是长这样的。那你们觉得 Nature 给不给点红记哦？可乐同学いらっしゃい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没有特别喜欢的吗？特别喜欢吗？好像也没有。不过我喜欢大姐姐啦，就又强，又感觉就看上去就很美很强的那些皇帝呀、司机呀，都比较喜欢。但是你说就为他们，然后就为那个集锦下去，好像也不会。I return to paying JP KL servers.Good night, everyone. Good night. Take your time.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again. 我放咗长期 B1 啊，噔噔噔噔啊，氪金只有更好的体验。理论上呢、啊，你概率上会比较好，但是也是有机会爆掉。阿七英文怎么那么好？没有，很好吧？因为香港本来从小都会学英文嘛，但是老实说，香港的英文也不是每个人都那么好，我们也不算好的那一批，我觉得我是中下的那一批吧，我还行，能说一点点，但是你叫我整个直播都说英文的话就做不到。我开心啊， YouTube 加人工啊，谁开的 YouTube？一定要点红记吗？啊，有差有差哦！你每个人都点那个红记，那个持久力都啊，你怎么点都会散步吧？应该养咩马啊？识去厕所，识做家务，好好养，养肥啊，要收肥啦 ！Nature 红记没有红记，不是 Nature 吗？夏季双鱼杯啊，系啊，双鱼杯，我哋嘅 Nature 杯都系同一个咯。Nature 杯那个一样的场地资讯。反正领头登不到，领头吗 ？Nature 啊，你是说 Nature 改跑领头吗？哎，这个真的没有想过，能改吗？他应该是前列居中，脚直比较对吧？要改的话蛮难的呀，加上长距离没有长 S 的话，应该你要跑也不是不行的，没有跳到的话，那个亏蛮大的。全彩片红字好睇，系咪呀？咁咪保留啦喎，保留可以红记。那红字好像就看你们吧，你们想点就点吧。更新一周年影片，最主要系咩啊？啊，嗰个 YouTube 啊，大远啊嘛，佢啲 friend 都有上去。唔识叮人嘅 Nature 咪好 Nature 啊？下次揍不揍死？揍不死吗？为什么？但是3200哦。我们看一下 Nature 的那个脚趾吧，没有特别喜欢，竟然能玩那么久。我那个我公主连接跟 F 就也没有特别喜欢呢、啊，因为我不是角色的。老实说，我玩那个游戏是因为它游戏本来就好玩，我不是婆系的玩家哦。如果那个游戏本质是不好玩的话，或者那个剧情很烂的话，我是秒退的哦。我管不管他的那个女角男角那么香，我不管的。你本那个本体要好玩，吸引人的地方要有，我才会玩下去。所以可能婆系的玩家就哇，你怎么都没有婆，很奇怪。那我们玩游戏就这样啊。FGO 的游戏性蛮烂的，但是它的故事比较好看，我留下来了。公主连接就蛮好玩的，蛮休闲，然后那个游戏也很可爱，我就留下来了。
马良就本来这个玉城蛮好玩的嘛，有趣的，留下来了。我留下来的原因都不是角色哦。亚洲第二香港英文大学生 University， 好笑死。第二咩咁劲啊？第一新加坡，诶 ，It's not Malaysia， 哦，竟然香港，我唔觉得香港嗰个英文能力劲过 Malaysia， 我觉得 Malaysia。Actually, I guess, I suppose, the English level in Malaysia should be higher, a little bit higher than Hong Kong, I guess. I don't know. But in your daily life, Hong Kong people usually don't use English to communicate. So, so weird. Why? 我不知道为什么，为什么？香港的英文有第二吗？但是香港人本来那个沟通也不会用英文吧，也是用广东话呀。可能那个大学的环境会比较多英文吧，或者是那个 business 的那个经济比较就是商业的才会用那个英文吧。但是普通人的话，你根本平常就不会再说啊。Malaysia 的话就不一样啊，它本来就多民族嘛，然后你日常的生活也会比较常用到英文。所以我感觉新加坡也是一样嘛，所以他们的英文的能力应该要比我们要好哦。当然我说的不是考试能力，考试的话香港应该蛮强的香港蛮多那个科目都蛮强的，但是如果说是沟通啊那些都交流的那些可能就没有那么强吧。香港那会考多益或者是其他检定吗？我们有那个公开的考试，当然那个多益还有那个 IELTS 是有的呀，那是国际的嘛。香港自己的公开考试的话，都跟应该跟台湾那些考上大学的那些差不多，也是会有一个评价的，有红记那查才有那个逃得掉，但是长距离嘛，就这个魅惑就开不了啦，只能开一个这个八方嘛，还是居中才能开哦。所以嘛，应该还行吧。两个红记吧，居中迟疑，再加这个八番，我觉得算了，我还是给你们选吧。但是我们这次可能会改掉，上次不是有一些就我叫人的时候他没有到嘛，可能这次会改成如果叫人的时候没到，那我们就会从例如现在是第二组的话，第二组九个人然后才八个人，那第九位就会从第一组输掉的那里抽一位上去吧。那这样的话也可以一来我们不用等很久，二来第一组的人那个参赛选手也有机会再上去这样嘛。我在想要不要这个，也有同学说可以提早一点开，就是决赛之前的比赛可以那个赛事可以开24小时吧，所以我们提早一天就先开那个赛事，然后直接就直播的时候就应该会满了，就直接看那个结果，然后决赛的时候再现场开，这样我觉得这个办法也不错。然后就是我想一下你们觉得上次比赛有什么要改进的地方吧，我想到就是那个叫人的那个吧，平衡强度吗？笑死！但是他领头 F 哦，你们看，你要改的话应该蛮难改的，前列就蛮好改，后追也是。但是如果要领头的话，那个因子就算最多了也要跳哦，你不跳的话也不行呢。加个不能点回复剂吗？那肯定要散步啊，回复剂肯定要点的呀，长距离哦，开玩笑，长距离不能回复。还可以点红记，你开玩笑吗？马良真好玩，好玩，蛮好玩的呀。游戏性，为什么你们觉得不好玩？很好玩啊！他每一局虽然你练的都好像同一只，但是他每一局可以选择的东西蛮多的，你可以控制的东西也蛮多的。虽然青春杯还是蛮晒了，但是就我本来就比较喜欢培育的游戏嘛，我觉得蛮好玩的呀。要坐牢这点就不怎么好玩，但是它的那个本体嘛，那个基础还是蛮好玩的。
明天有剩饭送。香港英文好咩我都唔觉，系咯，我都唔觉咯，老实讲，真系咧。有先生，こんばんは、いらっしゃい。走了吗？怎么叫走了吗？負けちゃった。A2 と A3 ですね。唉，残念でした。应该用考试排名，考试排名都我觉得唔可以反映咯，毕竟即系香港。哦，你直情你落街问一问，你就知啦。一堆人都答唔到英文啦，你啲店员嘅英文全部都唔得嘅。我之前去买嘢，我之前去那个买东西吃的时候，就香港嘛，然后就那个店员普遍都不会英文哦。有一个外国人，外国的黑人，就去买那个炸鸡吃嘛，然后就沟通哇。我在后面排队就哇，他们搞得超久的，究竟怎样？因为那个点餐蛮简单的吧，然后也弄很久，他就听不懂。然后那个钱那个什么那个钱也不懂，连的十几二十块的也不懂，然后就随便点就指来指去，然后就点完餐，我就问号，好吧。主要在 A2 啊，大家都 A2， 一起 A2 啊。搞两文三语的前提的确是之前的确是啊，现在退步了应该。第一次听到有人觉得马良的玩法是好玩，吓，竟然是这样，我觉得很好玩，即虽然他很搞你，但是他整个东西是很持续的。马良的玩法就很持续啊，但我悲哀，然后那个皮人的玩法就你每一个你可以有很多因素会影响你，但是你也会有应对的方法吧，其实它是另外一种反应的游戏， 我觉得，但是那个反应比较慢。你平常打那个参战嘛，就是哇，他 0.1 秒打你了，你就躲啊，或者是反打人家。那这个就是你看到不同的卡跳到什么地方去，你在想要怎么分配你的资源，然后去满足你的条件，这个蛮策略性的呀，我蛮喜欢的呀。长距离改追，改追吗？啊，也可以哦。那缺人怎么办？积极上吗？对，缺人的话就真的，如果抽了之前组别嘛，那个选手还是没在的话，我们自己上，所以那场我们也会练的。时间太久啊，对，这个可能他们要考虑一下。巅峰杯的话就太长了，3200要1200加一斤，那你可以两斤呢、啊，那你就不用1200了吗？对不对？你可以三金呢，有吗？有三个吗？笑死，可能直线的也要算吧，直线也能开啊，老实说，只是要晒吧。双金，对啊，你可以三金四金呢，肯定能行的。走喺日文汉字系跑嘅意思啊，哦，哈西达哈西达，乜嘅扎达，新加坡人讲喺英文 ，yes 啊，所以同香港比，我觉得新加坡同 Malaysia 佢接触英文嘅嗰、那个。日常的 base 是强过我们很多咯。Meeting is can one seminar thousand when include healer grass wonder skills. Grass wonder? 小草吗 grass wonder? You say the support car? The horse.Her skill is not the healer. It's a speed skill. 我也是同学安安呢，伊的谁的谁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玩法常常被说是劣化版的实况野球，他还被告嘞，现在笑死。而家系青春杯嗰阵听到好玩啲意外，青春杯比 UA 好玩咯，的确，因为 UA 能够。即系考虑嘢冇咁多，老实说 UA 就没有那个箭头嘛，你就只要考虑五个属性就好。青春杯就多了一点点吧，我还没有玩过巅峰杯了，可能那个看法会变也说不定。呢种玩法好耐噶啦，我细细个都有养马 game， 我冇玩过咯，我多 game 都系大个咗先玩。不过我觉得 FGO 马良比 FGO 还是氪金吗？只要锁定四拐游戏。难度就会下降，也对，只要有拐打手可以借嘛，反正有好友的话就爆好爆满就行。会翻车，没事，我有 SL 大法嘛。即系你叫新加坡人讲广东话咧，都唔叻啦。
咁廣東話難學嘅，係咪？同埋我哋用得太少咯，即係如果廣東話好似英文咁咁泛用嘅話，咁人人都學嘅。Personal cap， 保鮮草哦，呢位個籌阿籌嗎？嗯，嗰啲 glass one 的 number two， 對 ，a lot of healer skill， 嗯 ，yeah yeah yeah，but， in our competition，only nature this girl can join the champions meeting， I mean in our nature cup 。Not normal skin, healer skill, yeah yeah yeah, understand。我都觉得马良好玩啊，玩咗成个礼拜先啲暴毙啊。跑上飞的导师，对哦，我感觉这个人型啊，如果 if you are joining the champions meeting official competition, you actually can use this girl, Glass Wonder, because a lot ofFix the healer skill here, including 固有同埋百技。yeah, yeah, yeah. Oh, actually, not bad. The stamina can be lower, I guess. 我看了 ID 之外，そうですね。残念でしたね。次はまた頑張ります。我上个礼拜玩，觉得游戏要好多东西要记。对哦，嗯，就跟那个考试一样吧。虽然那个 pass paper 嘛有做过，但是你还是得看擅长的遇到的题目是什么。有点像这样，我觉得马良有点像考试。那你们喜欢考试吗？笑死了，可能喜欢的就觉得应该没人会喜欢，笑死了。我举错例子了，呜呼呼。咩啊？建议下次杯赛搞之前做一个技能表比较，俾观众可以更加容易预测赛果，可观性强啲。技能表可能我就 mark 低边个技俾人升得最多咯。如果每一个都整出嚟就太长啦。热门技能咯，最多人点嘅五个技能咁样咯。OK，F 就有试拐链之后就直接搞那个难度。对啊，那个高难其实可以过的。他可以借嘛，如果不能借的话就比较难。OK 啦，五个剧本都有少少问题。嗯，当然每个玩法都有问题啦 ，FGO 多多问题好多，功年都有问题啦，即系战力膨胀嗰啲各种问题，每个 game 都有。咁就你睇下平衡翻咯。其实也是要看平衡的吧，就每个游戏都有它的缺点吧。但是如果，你在游戏获得的东西比它的缺点要大的话，我觉得就蛮值得玩下去的。好多內地人都中意講英文，嗯，可能要係大學嘅環境，或者係再上去專業啲嘅環境先會多人講英文。日常生活回歸翻咧，你都係會講翻本地 local 嗰啲咯。Min 同學安安啊，拿去收微妙呢，那個運氣啊，噔噔噔噔。馬良開始好玩，越陪我複習。嗯，對呀，我們攻略也看得蠻多的，老實說，嗯。不过嘛，就慢慢就掌握了，就可以有自己的玩法。我觉得马良另外一点很赞的地方是，我们可以用，就你可以看攻略，可以抄作业，但是我们还是可以自己练一些自己想法的嘛。虽然我们这次的领头神没有赢了，如果我赢了，我就可以很大声的说出来啊，我们可以这不跟主流玩呐、啊，对不对？但是我输了，所以我就说不出来了。但是吧，我们还是可以尝试了。我之前弗莱不是成功了吗？那个长距离的弗莱，居中的根本都没有人推居中，但是我们的弗莱还是有上去，所以你可以这样玩呢、啊，蛮好的呀，感觉很有创意的地方也可以发挥一下下。系冇呃钱，我唔识答佢。你同佢讲啊，女女啊，自制力好重要。除非是那个只腿猫嘛，要开三招。嗯，啊对耶。但是就有竞技的话，就没有那么多压力。That is not make include other Uma Musume her skill. 呀呀呀。
actually, this girl, her back so weak. Her skill is also can heal. So, we can consider her too. 也不差。因为英文讲两句用普通话也正常的，那你没自信嘛。Try 咯，即系人哋讲嘅，你尽量试下讲咯。讲唔到都唔紧要，试咯。唔会有人笑你噶嘛？你讲得衰啊！感谢 King King Wang， 是不是 King Wang？ 同学安安哦啊！感谢你们你的那个75块的 donate，Thank you for your donation。主播晚安，我是刚刚靠赛拿 A1 的 A1 靠赛，哪个？等一下。我们有两个账号哦，所以我不知道你说的是哪个，我两个都没有赢，哈哈，主播的嘛，认真练的比我好啊，这次靠赛太大了，很让上电视很荣幸，支持主播一起爱马良啊，谢谢哦，你都特地来了，感谢感谢，我们其实也对啦，马良一个很好玩的地方就是像我们这位King Wang 同学一样呢、啊，你不一定要练得最顶的嘛，你才能赢嘛。虽然我输掉，我还是有点不开心，有一点点呐、啊。但是如果我是赢的那个，对不对？我没有那个 S 加的马呀，但是我还能靠赛呀。我只要技能开对位置啊，只要甩得比较好，其实还是有机会的。两面看吧，都蛮公平的呀，运气就是很公平的，有时候就会长这样。那。马良的那个可玩性就比较高了嘛，你不一定 pay to win 呢、啊，就算你氪金了，你还是会输啊。所以嘛，马良公平又不公平的地方就在这里，还是蛮好玩的了。总体来说的话，感谢啦啊 ，OK。地产很多没用，钓鱼合成比方，自主来出。五行，哈哈哈哈，补刀啊，我还没死透。日本と同じ7月。哦，そうですか？同じね。あれれ？春じゃなくて、夏ね。7月はもう summer holiday。I agree on as civil player expect make a new track, no change.So big on now. Got this card. It's just leak like Aoharu and Grand Life. 啊、oh, 那个青春杯吧应该说 Scenario. Yeah, yeah, yeah. New scenario. At this point, we have the last scenario isULA and now this one 应该就是那个敖哈鲁吧，青春杯吧。哦，其实我不知道怎么读了，随便啦。人音练得不够好，嘿嘿，可怜了。算了，就这样吧。你是不是不敢说大又持久什么东西？谁要说？开玩笑。橘猴给波婆哦。他没有 A1， 你也没有 A1， 大家都没有 A1， 赞！氪金只是甩子比较大颗，还是要甩？对，就是这个问题。对呀、啊，只是你比较有赢面而已啊，就跟那个赌钱一样吧。你抽到 AA 啦，那你觉得你就赢定了吗？啊，人家拿 KK 就输定了吗？不一定哦。那个翻牌翻出来看，还有一张 K。人家就三条了呀，那就赢你了呀，你就下去了。27号大进卡到底吗？这个问题好像会改善一点。这个环境领头马最简单。嗯，但是如果双鱼要出领头的话，好像只有小北哦，要练还是蛮难的吧？应该单逃的话蛮难赢的。还好主播刚刚说不在乎 A1YT 比较重要，对呀 YT 要持久经营下去嘛，比赛输了就输了呗，就还能怎么样YT 的话就应该持续的努力，应该能看到结果吧。其实我觉得马良跟 YT 蛮像的，
我分享一下下吧，虽然今天好像蛮多废话的，抱歉。你再听我说一下呗，我就因为嘛，马良老实说，那个资源卡嘛，马嘛，就是你氪金还有运气的部分嘛，都跟 YT 差不多啊。YT 那个设备，那个录音的麦克风，还有那个电脑的设备，很多的你要直播的要做的那些直播间啊，那些计划啊，很多东西，老实说跟马良那个前期比赛之前练的东西是不是蛮像的，有一个可能五角形啊六角形那样，那你练好之后就去经营 YT 嘛，就去比赛嘛，然后每次都 A free 可能就 B free 也说不定，可能出局了，就蛮像的老实说，然后我就非常的感慨，哎，好吧，也只能这样了，跟我们的生涯嘛也有点像，没什么用啊，就哎，我不知道怎么表达啊。那我知道很多时候不是我努力了就有那个回报的，经营频道也一样嘛，就我能怎么样呢，我也只能选择做或者不做吧，但是哎，真的啊，我不知道怎么说，我知道我这样很烦，又要做又要抱怨，对啦，我知道啦，我很烦啦，我知道啦，但是我还是有这个情绪嘛，让我说一下没，可恶，我就说说而已啊，我说完还是会做啊，笑死，我生完我就会做的啦，真的呀，要做要生这样做咯，是但了不理，反正算了吧，哎，反正总会有运气好的一天，我相信。熬下了青春杯哦，关 life 系偶像杯哦，完全唔知佢日文叫咩名，不过我听嗰个熬下了咧，好似有个熬，所以感觉系青啊，下了系春啊嘛，所以青春杯哦。自然同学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有买三星的自选吗？明天才有吧，今天还没有。我自选要考虑一下哦，可能还是会买吧。我自同学。安安哦，一来下来跑完了吗？跑完了，输掉了，都输了，输烂了。我一直以为是练那个先训，so this 呢，好像蛮像的，这个也蛮合理的。熬好了，就感觉比较青春一点。问号，那你的滑鼠嘞？滑鼠啊，再等我一下下。感觉主播抽卡还是剪一下精华，不用上特效。我以前有剪啊，没用啊，我剪了两年哦，那个抽卡的精华以前剪蛮多的呀，完全没用啊。所以之后就算我每部都有上字幕哦，繁体简体字幕全都有上哦，以前不是有很多那个影片嘛，几百部哦，每次抽完都会剪哦嘛，就有些时候不是你努力的就会有成效的，很多观众说的那个建议我都有做啊，有改啊，有努力啊，也不见有什么用，也不是说是我或者是你的错，就只是没有到而已了，就跟马良一样呢，就那个技能没开啊，那个一口气没开，那就没气了哦啊，等，那也没办法哦。马良等于现实人生精神 ，OR 的，青春分开读啊 ，GG 啊，情绪在走，傲娇的表现，我就傲娇一下下嘛，就说不玩了还是会玩的，我就气一下而已了，说不氪金了还是得氪啊，好了啦，我新玩家看那个剧情不打 PVP， 目前觉得很难跑的。乌拉拉重炮 ，UA 跑不过吗？乌拉拉应该比较小练，不怕重炮的话，其实取代他的角色吧，蛮多的。除非你是特定要那个，例如是换炮的那个红金红技，有一些特定的你才想要，那才会用它。不然的话，其实很多马都可以跑那个距离那个角质的。你拍拍我也 A3的。
当下看到直接说不要练杯赛了，真的只是说说而已了，又不是真的要做。阿达拉西，そうですね。明日は那个新的剧本，New Scenario。巅峰赛叫什么名字哦？那个日文，发泄完还是要做老可怜啊？你说我又没有阻止你说。我叫我搞完之后你哋误会晒啊嘛？诶，嗰个咧七二三啦，又输咗喺度神啲什乜嘢啊？但我觉得。我不太觉得七七的运气有不好过，抽卡还是蛮好的，老实说，正想都买。我玩到现在第一次 B3 超猛的，越玩越低啊，我的脚都蹲麻了。不是说那个蹲的越低跳的越高吗？怎么越蹲好像下去了呢？发泄下边人呢，可能都冇情绪。喂，咪系咯，真系啊，咩炖冬菇啊，扣人工啊，可怜啊。你将佢读快分开啊！黐埋，好似我感觉上系同一个字好读法噶嘛，即系例如嗰、那个有一点像日文有蛮多不同的读法吧啊，例如是那个红叶吧 ，momiji， 但是那个 koyo， 枯叶 koyo 怎么读啊？那个不会啊，我只会 momiji， 但是它有另外一个读法嘛，所以就是那个分别吧，应该。玩咗年啦，都会睇剧情。弟弟的弟弟子输了，我败给了弟弟子了，还是弟弟子蛮强的，只是我的那只不强吧。滑鼠的钱拿来喝马粮很合理。如果滑鼠可以，这我会弄啦，等我一下咩？我还是会买啦，可恶，我的滑鼠跟键盘嘛，我会换啦。哎呀，好啦，算了，我想一下哦，妈，我现在那个 PPT 也做不到。我们先，我想一下，我自己再弄吧。反正我今天跟你们讨论了嘛，那个红记就保留嘛，然后那个饺子也不限制嘛，资源卡也不限制，所以就应该很 free 的。其他的那个赛制的话，我再想一下，然后那个 PPT 再弄出来，应该就 OK 了。如果你们还有其他什么新的想法或者是建议，比赛的建议 Nature Bay 的建议也可以现在说，我们再讨论，没有的话就可以先下去。我就下去了，我啦不是你们啦、OK 啦，掉手就继续玩啦。那个 CLX Max Climax 是吗？ Climax 哦，懂了，英文这样Climax Cup， 笑死了！要买青云跑 A 决赛啊，拎翻 A free 啊，蹲得越低脚越麻，我的脚都断了。听众杯放弃咗 ，Climax Cup 应该系呢个，我想应该是这个吧。但是为什么你们越打越长的 ？Climax。マスクズズシナリオ，哈哈，不不不不英文，小叶同学，安安哦 ，A 三了吗 ？A 三了，伊的谢嘞谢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冇吸啊，笑死，冇咩，就得 climax 啊，冇吸啊，有惨猪，哎唔理啦，啊，要不我们就过去隔壁抽一下卡。我们今天那个十连还没有那个录影，录一下。去哪里哦？哦，英文呐、啊，懂了。他就是片甲嘛。那我们过去隔壁吧。我抽完卡应该就差不多了。今天也没有什么要练的，水平都打完了嘛。种马吧，但是种马你们也不会不想看，也不会看，呵呵，先不开，偷卡好了。好嘞，哎，等一下，我的游戏
在哪里？啊，有有有有有了，闻到了。OK， 顺便来抽个卡。我们今天那个战队战打完哦，凌晨五点的时候打的。隔离在边啊，公里的公主连接啦。噜噜噜噜噜，来抽个卡。今天免费十连还没有。没有抽嘛，然后我之前也录了一点免费十连的，我都有录哦，但是要不要做成影片就不知道，因为马良的抽卡还是蛮多人看，公主连接就不太确定哦，可能你们都不想看。剩下的内容就是练那个双鱼种马，算了吧，我一练那个双鱼种马，直接人数就掉下去了，还是先不要，先不要，我知道你们都不爱看，都走掉，抽完卡就走掉，比赛完就走掉，大家都不在，没有人在，又来查山，查山都查干。啊，对哦 ，FJ 也要刷箱，不过就我自己刷吧。刷箱有什么好看的？老实说，刷箱应该都是杂谈吧，就说说话、聊聊天，应该是这样。但是只刷的话，没什么好看的呀。那人群公里呢 ？Yes 啊，啊，咁就录影先。OK， 今天的免费十连，我唔知做几多日啊，不过应该就差不多了，已经第八个十连。感觉应该快完结了吧？那我们就直接出发 ，Go Go Go Go！ 有吗？楼丁有楼丁，难道我们的运气马良输掉了？公联怎么来了？第三张，第三张啊！哦，难道我们要抽到了吗？解放宝，拜托，拜托一下！来吧，带回家解放宝！对啊，好了，我好了，我爱 CY， 我还是很爱你的，都爱 CY 啦 ，OK 啦，谢谢各位，成功带回家，赞赞赞，终于啊，好啊好啊好啊，我觉得我 A2 A3 好像那个心情比较好一点的。OK 啦，好香好香啊！呢、这个玩家真系 easy 啊，真系 small potato 咁啊搞掂啦！呜呜呜呜，起码有抽刀，美狗刀啊，美刀狗啊，美狗刀，读错咗，美刀狗啊！哎，有啦有啦，赞！谢谢哇，直接中270吧，这么多哇，直接五星哦，哇哦！好赞哦，那我们把它升上去吧。我没有想到这么厉害，哇哦！等一下，在哪里？哇哦！原本说 A3 给个赞，赞没了，怎么能这样？我还是输掉了呀，我只是这边抽卡就欧起来而已。来吧，哇，好舒服哦。直接五星啊！对耶，感觉怪怪的。那其他角色没有男角嘛？就都是男主嘛，右树就只有那个毛一位嘛，就他有一个其他的男角，只有他，好神奇。我也想说，为什么是美刀尾刀狗？因为他们都比较调皮呀、啊，人家不是叫这个名字的，改成这样的。OK 的，我看看我们工会打到哪里哦。我有蛮多角色的吧，没有升上去，那个资源不太够，所以就只能选一些比较。有常用的，我现在连那个 Wang 都没有升上去，完蛋了，被发现被抓到啊！只有一个是蓝宽的，笑死！还在偷懒呢、啊，还在拖，我时间都拿去养马了，笑死！好抱歉，非常抱歉。那我现在打到这里吧，
我们工会，我换了一个比较休闲的工会，所以嘛，就好像现在是第三阶段，我打的是一阶段的三四五完了，已经打完了，所以我们现在的排名是比较靠后的，因为他们打三阶段的那个层数嘛比较高，二点二，那个血量比较多，我打的那个时候才1000多万。他们已经升到3000万，他的分数肯定会比我要高，但是也没有办法，你肯定有人要打前面的，你不打的话你就下不去，是吧？落不到存完，所以一定要去。那我们就做那个牺牲的那个，就5点就起来打了。OK， 好了，那应该也差不多了。问在牛头人呢，落去呢，厉害吗？啊，现在好像那个排名会改动蛮多的吧？因为和服了嘛，所以反而都合埋一齐，感觉没关系了，反正本来就休闲。OK 啦，那算了，我今天应该也差不多了。听闻 S 九哎，那你啊 EMT， 我好像没有雷舞哦，之前有那个 VC 我的联动嘛，没有抽到。早知道那个时候就 all in 啊，错过了，我没有想过后面可以 有那么多石头嘛，然后那个联动是限定的，现在已经拿不到了，哦，好可惜哦。不过拿到 EMT 也不错，这起码还是有吧，就希望以后有机会复刻吗？那我把那个雷舞也拿一下。第三头 ，Hello， 早晨啊，发成点 ，Thank you for stopping by， 诶，输咗啦，完咗 ，end 啦 ，OK， 啊，我都 end 啦，都有几多啊，2个钟啦，差唔多啦，那我们也差不多了，跑那个比赛跑完啦，啊，输掉啦，然后卡抽完啦，变盘子啦，公联就呕了一下下，那我们明天吧，明天成田路的时候再见吧，也会抽一下卡了。然后那个杯赛啊，最后再说一次吧。那个杯赛，就是这个啦，那个 Nature 杯，反正就留意之后的公报、公布，我留意之后嗰啲啊 announcement 啦。OK， 就咁啦。好的，那就感谢各位2个小时的陪伴。咁就关2个钟嘅陪伴啦，我哋就听日，明天晚上9点陈田路抽卡再见。咁大家听日要翻工翻学仔，继续加油。我讲咩啊？听日要翻工翻学嘅同学仔继续加油，大家早唞晚安，拜拜。啊，你们还没有打的话，就快点打一下，拿一下那个第一位啦，那个 A1 啦 B1 啦，拿一下。那明天见哦。柯柯同学晚安 ，Design 同拜拜 ，Gary 同晚安，走埋掉 Gary， Jimmy 同拜拜 ，Maris 同拜拜 ，Wilson 同拜拜 ，Joker 同拜拜 ，H 同拜拜，志阳同学晚安哦 ，Andrew 同拜拜 ，Josh 同拜拜，小叶同学晚安哦 ，Pumpkin 同拜拜，哎，收皮啦，收皮啦，谂收皮啊，呜，丁汪同拜拜。啊，那一伟同学说了吗？我查一下，一伟同学好像没说啊。晚安喽，一伟同学。然后看一下 ，S 的好，拜拜，感谢博伟同学的777块 donate，Thank you for your donation， 七七加油，好的，我会努力的，我还是会努力的，呜呜呜呜呜，你们不要太走心就对了，我只是说说而已啦。玩的还是会玩的，不要太担心了。感谢哦，感谢，晚安哦，博伟同学。低头拜拜，兔子头拜拜，魏雄同学晚安哦，乌头拜拜，马铃薯同学晚安。好多感叹号，晚安啊啊啊啊啊啊！这样吗？第三头拜拜，鸡巴头拜拜，金丝头拜拜，姜头拜拜。还有吗？我就去前面捞一下。但是我可能会不停的读同一个名字，有可能哦。啊 ，Pumpkin 同学拜拜，感谢 Tutu 同学嘅10蚊嗰个 Super Chat，Thank you for your donation， 多谢阿七同我一齐 A 2啊，好多 A 2啊，唔系就我哋啊，呜，好啦，没事啦，输就输呗，又不是没有输过，对不对？
OK 啦。Lova 同学晚安哦 ，Friday 同学晚安，可乐同学晚安，小石头拜拜 ，Jin 同学晚安。那个爆发，爆发要怎么说日文呢？那个同学 ，Good night， 哈哈哈，右敏同学晚安哦 ，Kevin Doran 同学晚安。哎呀，早哎，早好耶！喂，康峰，台早晨啊！啊，喂，晚安噶、啊，早晨，做咩晨晚安？错晒啊！呢嚿嘢啊 ，Kitty 头拜拜。你咧我都啊分唔到啦 ，T 链同学晚安咯、啊。三重碌柒啊！你估我想噶、啊？我读错咗啫嘛。娜塔古同学晚安咯、啊，贝斯同学晚安 ，Ken 虚同学晚安。啊，苏兆台拜拜，刘周同学晚安，还有吗？还有吗？周奇台拜拜，嗯，六花同学晚安哦，一只哥娜娜桑，おやすみまたね，汤豆林同学晚安，魏同学晚安。天恋同学晚安，老周同学明天有带中文，笑死，笑死，他不敢了啦。思玉同学晚安，被我带抽都死掉了。夏夏夏同学晚安 ，Elvis 同学晚安 ，Chicken FYI 同学晚安，张浩桃拜拜。Alan 同拜拜，好似开始重复啦已经。啊 ，OK， 子祥同学晚安，超庆同拜拜 ，EGL 同学晚安，还有吗？没有的话就差不多咯。嗯，哇，我之前漏掉一位同学哦，完蛋。那个留言过太快了，然后就看不到。我现在才看到。Chongwei san， ごめんね、コメント遅くて、ごめんね。Good morning and goodbye. Thank you for coming. 笑死，谢谢你来哦。我没有看到 ，I'm so sorry. I missed the message.Hope he can see that. 好的，应该 OK 啦。没有啦，那我读漏了就抱歉，我读漏了就唔好意思啦。咁就听日再见啦，拜，走先。